平常就会不定期稽查，哎，那今天因为这次事件会再针对一些品项来看一下。花莲县卫生稽查单位仔细稽查商品，就是怕问题食品还出现在架上。13号花莲卫生局突袭稽查，就是为了全盘掌握花莲农会超市及全联超市的下架状况。主要是连锁式的，我们有统一要求当地的卫生局来做一个强要求，他们主动马上立即24小时就要下架的一个动作。那连统第一次的油品，然后延续的24项的一个油品啊产品都是这样做法。那假如业者还是执意不下架，我们立即就会做封存，那我们后续就会做一些查处。就在强冠下架另外24项猪油相关商品之后，馊水油风暴波及的商品不断增加，卖场的零食泡面通通中标，民众购买产品也只能再三检查确认是否为安全食品。会啊，可是因为那个政府一直在公布新的，就会觉得说，那到底我现在买到的是不是真的可以吃的？卫生局到卖场稽查下架情形，发现花莲部分业者早已配合，甚至将同公司品项也一同下架回收。花莲卫生局稽查人员也仔细的在仓库检视商品的标示是否有误，卫生局也将不定时巡视各大小卖场，让民众能安心选用食材。记者姚本乌溜花莲市采访报道。